看吧，这个是我刚刚扛回来的，好重哦，我的天哪，真的很大一箱啊。这个是可能是我妹妹寄给我的，因为我前段时间我说我胃口不好嘛，然后又很想吃一些家乡的口味，现在这个疫情哈，一时半会儿然后又回不去，然后妹妹说我给你寄一些好吃的，绝对是本土的，对，本土的。好，开箱。这个真的好重哦，这是真的是因为没有推车嘛，这是全靠手工扛回来，剪刀剪啊，对，这个有点厚啊，刀子好了，不要把里面划破了哈。昨天我在上班，人家那个快递小哥跟我打电话，我没接到，没接到，后来我发现我回他的时候，他说这个东西已经回去了，他说可能要连休三天之后然后才可以送货。我心里面想说，谁都喜欢收到包裹，谁也喜欢开箱，我也喜欢开箱，我超喜欢开箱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我说我拜托你啊，你可不可以送给我一下好不好，我说因为这是吃的，因为我妹妹告诉我是吃的，我说吃的又不能放，然后人家已经休息了，休息了，然后已经就是什么都已经安排好了，就打算回家睡觉了。你想这种情况下人家跟我送货啊，台湾小哥啊，而且是个大帅哥。开箱，本来我是这样想的， 你想嘛，这个连休，像我的话连休四天，正常就是连休三天嘛，加上我排班排到一天，然后就连休四天。四天如果有好吃的，我这几天干嘛不吃，我还等到，哇塞，那会是让人心慌嘞，何必让我一直惦记嘛，对不对？如果那个小哥他不跟我送的话，我还是会去自己去那边，就是他告诉我一个地址嘛，就是他们公司啊去拿，但是人家还多好啊，又跟我送过来。小帅哥，这个剪刀也太小了，上次我那个逛街的时候买的，那个台币十块，人民币两块啊，真是急死人了。这个粗暴剪比较好，这个很啊，这么多，这里面才是纸箱，还要开哦。我知道了，这个是酸辣粉，去过重庆去过成都的人应该就吃过这个，去那边必须要吃一碗这个本地的酸辣粉，它是用地瓜粉做的。哎，不要坐这个凳子不舒服，这个也太多了吧，一箱两箱，我的天哪。那这个是不一样的，渣面，这个其实也叫茶渣面了，我也搞不懂，其实也是一个，还有我们那边还有一种叫做金牌牛肉面，也是非常好吃。我说的是人家店里面卖的，它这个是怎么说，跟方便面是一样的，是用泡的，味道就不一定了。这个也太多了吧。好了，这个袋子不要。来把它打开，打开，然后把纸箱全部丢掉。哦，我的天哪！这个，天哪，太多了。这个是重庆酸菜鱼粉丝，我看着流口水了，天哪，太多了，不一样了，各种口味的都有。肥肠粉，肥肠粉就是四川的肥肠粉，也是很出名。你看这个，这个是麻辣粉，麻辣烫粉，哦，全是粉。我本来上次说，我说那个我朋友寄给我的螺蛳粉味道还不错，我妹说螺蛳粉感比四川的差太远了，我寄给你，然后你还寄了这么多给我，这个不止哦，这纸箱箱先放了，哎，去，然后这个，拆下，
没有啦，很久没有吃这种口味的，偶尔吃，我也不是每天吃，其实我还是支持吃原味的，原味的比较好，比较健康。有时候嘴巴没有味道的时候，真的很想吃一些这些。这个是什么粉呢？啊，又是肥肠粉的。哦，看来是，看来是要帮我囤货。看看，其实我最喜欢开箱了，这种就是有惊喜的感觉。妹妹说要寄口罩，我说不要不要不要，口罩最不缺的就是口罩 ，seven 就一堆了。我的妈呀！挂面，这个这边就有卖的热干面。我的天哪，这个有没有调味料？还是要煮，那不是一样的道理吗？热干面是武汉的，很出名呐、啊。有点像芝麻酱拌面的，也有点像那个台湾的那个叫做，就是芝麻酱拌干面的，我不会讲啊。哦，这个好重哦！天哪，太多了，留着慢慢吃。啊，柴香，柴香压货。就是很多时候我在以前在成都的时候哈，我出去不知道吃什么，大多数哈都喜欢去吃那个肥肠粉，有一种叫白家肥肠粉。白家肥肠粉的话，就是猪的大肠嘛，然后卤的那个酸辣粉的话是用那个叫地瓜粉呐、啊，然后和一和，要手工的，就是用手工然后拍的话，这样就漏在锅里面，最后然后就会。加一些调味料，价钱也不贵，很多人都觉得出门的话吃一碗那个肥肠粉，然后最喜欢搭的就搭一个那个什么锅盔啊，肉的，那个就不错了。来，梅婆，再给你的南昌拌粉。南昌拌粉是什么啊？哎，这个我没吃过，这破掉了，这个破了。哦哟，这个就跟那个大姚寄给我的那个叫螺蛳粉一样的粉嘛，一模一样，粉是一模一样，料不一样，他们都喜欢配这个红油啊，这个红油是超级不错，是吗？好了，南昌拌面，哦，真的是可以一个月不出门了，还有还没开完呢，那这个，哎不对，这个是装在这里面的。还有最后一个，这种调味料是比较多，人家说好吃的不健康，健康的不好吃，但是道理大家都懂，问题是有时候真的嘴巴没有味道啊，尤其是人那个烦躁的时候，以前哈我就会去，如果说很想吃一点有味道的东西，我就会去吃那个一度站的泡面啊，那个味道也可以啊。这个也是酸辣粉，这个是里面是有纸包吧？天哪，这两种口味不一样。哦，这个有胶，这个哦，这个看起来流口水了，我的天哪！哎，这个是那个野山椒啊，野山椒它是用泡椒做的，加那个小黄豆啊。但是这个粉是不是手工的，我不知道，因为我要吃了才知道。啊，我的天哪，囤货啊！我看起来很有一种很富有的感觉，真的。我就喜欢这种感觉，其实常常我也会买东西买在家里面堆起来，尤其是水果啊泡面我也会买来就堆着，
你想吃的时候就泡，很方便呢。对呀、啊，主要是方便呢。半夜三更的，肚子饿了怎么办？你又不想出门，对不对？就泡一下就好了，这倒是简单。好了，今天中午我煮哪一包呢？这个先不要，我其实现在最想吃的是家乡的风味。家乡的风味，我今天煮这个。哎，这个跟这个不是一样吗？我先煮这个好了，还是煮这个百家肥肠粉也不错。好了，煮这个，慢慢吃。好了，你看，大家看吧，我是不是很富有？我非常的富有，我是大富豪。好，我要去煮面了。是这个是地瓜粉吗？我想要的是那种地瓜粉啊。调味一共有三包，这是酸菜。酸菜，这个可能就是盐巴，哦，有辣椒。其实这些也要少吃啊，没什么营养。味道是肯定不会很差。这个酱汁应该比较重要。就是这样又过一餐。这不行还要煮。嗯，有点咸呢、啊。咸啊，应该有点咸。味道是不错啊，哎呦，葱花是一定要的，切细一点。看着也舒服啊，一定要有点葱花。好，这个疫情最大的好处就是人人都可以变大厨了，因为不能出去买吃的，各种方法绞尽脑汁。我尝一下，可以了。哎，好烫，真是的，烫到我的舌头了，刚才太着急了。这味道是真的很好啊，觉得看到没有，这个是重庆的酸菜粉啊，哦，酸泡菜。哎，我自我感觉比螺蛳粉的味道好哦，有点咸，好吃，刚才是有点咸，现在在台湾哈口味越来越淡了。我昨天晚上拌面也是，我觉得没有放多少，但是还是觉得咸。现在的话，你看我还加了一点青菜，这样都咸。如果是以前的话，我就觉得刚刚好。因为像他们这种配好的，一般来说就，我们那边的人的口味就刚刚好。但是我在台湾待太久了，所以说吃的都已经不咸了，口味都已经变得很清淡了。我忘记了，我都忘记我在拍影片了。因为我平时这样，我想说少洗一个碗，所以说我就连锅端，我这锅又不大。好了，就给你们笑吧。好，连锅端，整锅端。啊，这真的是太正宗了啊，真的够味啊，舒服，够味。哎，现在发现有妹妹真好，有朋友真好。你看我在家里面，上次大姚跟我寄螺蛳粉，现在我妹妹又给我寄这个酸辣粉。好了，这酸辣粉我也跟大姚寄点回去，让他尝一下。好的东西要一起分享，这样才更加有味道。我的天哪，我这好大一箱啊，真的不用出门了，真的不用出门。这一包煮出来也很多，半锅。吃这种有一点点带辣的一定要小心了，很容易被呛到。我跟你们讲哦，我有一个台湾的同事，也是一个美女，她自从吃了那个四川口味的麻辣锅，麻辣锅还有这些酸辣粉之后，他就爱上了，包括我们那边的醋，还有那个，他很夸张啊，他上次他自己去淘宝买的东西，我都没有去淘宝，我一般都买穿的，我都没有买过吃的，他去买吃的，运费，他说公司运费就花了台币就是2000多，他买了多少？他买了很多的麻辣锅的火锅底料，然后买了香醋，买了红油。买了麻油，麻油不是台湾的麻油，是花椒的麻油。他送给我嘞，因为我时常带东西给他，我以前回大陆都会带麻辣的给他，所以他也带给我，因为我现在又买不到嘛，所以他上次给我送来两包，还不错。现在疫情没有见面嘛，如果见面的话，我也给他这个再调一些给他。他的口味我觉得比我还重，我觉得台湾的美女啊。哎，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我要把这一半锅干掉。好了，我要感谢我的妹妹送给我这么大两箱。
给我囤货，因为他说尽量也不要出门嘛。好，他就给我买了这些。好，我就慢慢吃，好吧，朋友们，今天就到这里哦，拜拜，我要继续吃，干掉他。